我们现在先看看黄金，黄金呢，昨天是一路下跌下来的，那么跌得很猛，在中间这里4440到44388这里是一个急速的下跌，那么这个急速下跌，它中间是没有任何的一个交易在里面的，所以说这里是一个缺口，缺口就在这里4440这里。那么下方呢，左边这里有密集的成交区啊，我们看到有一个量能的在这里支撑着，所以昨天已经在下方的这个位置啊4300附近叫大家入场。那么上方的一个短期目标就是回补缺口4440这里附近啊就可以出来了。那么这里是大概率是能上去的，然后啊我们看是一直反弹上去呢，还是说它来到这里下来？如果是下来的话啊，再回踩一个双底的话啊，继续的去做一个多单啊，拿上去啊，后期啊还是看要突破的。那么这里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回踩买进的一个机会。祝大家发财 ，On money, back my home。